开开心心趁着连假带着儿子到公园玩，结果玩到一半突然感觉小腿有点刺痛，脚被刺出一个洞，仔细看上面竟然是铁钉。家属指控连假到新北市大都会公园，小朋友受伤，当下想找人帮忙却找不到人，只能带着儿子自行就医。一看到有钉子，其他家长也有顾虑，那我们是不是还不要玩好了？那怎么会有个土钉？是有人故意放的吗？还是工程上面疏忽？就是要调查清楚啊。就是要先走到他前面啊，然后会先看地上有没有危险物品啊。新北大都会公园也是新北市最大的公园，面积有424公顷，游戏设施相当多，很多家长会带小朋友前来。一号下午4点多，竟然发生意外，男童的小腿被钉子戳伤。当下家长急着送医，无法确认铁钉从哪里来，而实际回到现场。这类铁钉只会出现在木质设施，但这一处几乎没有，唯独注意事项的指示牌可能是有损坏掉下来，或是在钉的过程不小心遗漏了。发生问题，民众反映，隔天高滩处立刻派人全面检查，相关设施皆符合国家标准。高滩处安排每日、每周及每季定期检查游具设施状况，以提供安全的使用环境。游戏场开放3年多，尚未发生类似状况，初步厘清非游具本身原件，今天会再进行周边环境检查并安排清理。开心出游日却带伤回家，家长实在很难接受，完全没料到公园竟然也暗藏危机。 TVBS 新闻室写员盛芬新北采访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